33件，2024年中国出口最多的5金工具，最后一件没有就太浪费了。第33名。这是辆独轮摩托车，别看它只有一个轮子，摩托车该有的它都有。它采用充电电池为动力来源，最快时速可达每小时20千米，一次充电90分钟，满电状态续航48千米。它采用独有的自平衡技术，能够轻松应对30度坡度。驾驶者身体前倾式加速，身体后倾式减速，即使完全没有驾驶经验的人，5分钟也能熟练操作。这辆独轮车可以有效避免交通堵塞，整车重量为57千克，携带方便。第32名。第31名。第30名。29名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新型水龙头断丝取出器，把带齿的一头放入断丝内，再拧紧中间的螺丝，这样它的齿牙就会膨胀，与断丝紧密咬合不松动，然后用扳手在逆时针方向旋转，这样就可以非常轻松地取出断丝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水龙头断丝取不出来了。第28名。第27名。第26名。用这种方式拼接床板组装家具，你看方便不方便？这就是老木匠都在偷偷使用的搭扣，用它拼接床板组装家具，不仅结实，还非常方便快捷。第25名。第24名。第23名。电工事务要学会保护自己，准备一根导线，在螺丝刀上长绕6圈，拨去线头，接在插头上，这样一个电工保命神技就做好了。切断电源，将它插在同一路电路的插座上，这样就可以开始维修了。如果有人不小心合闸，就会瞬间跳闸，保护电工人员的生命安全。第22名。绣花针烧红，在瓶盖侧面探2个孔，底部插入1支绣花针，中间换上纽扣电池，再插入1枚绣花针。这样一个检测灯珠好坏的工具就制作好了，在家也能检测损坏的 LED 灯了。第21名。第20名。终于发明出来了，
给3通管件套内丝牙的内丝钻头，家里热熔维修管件再也不用找人帮忙了，把它装在手电钻上就能给水管套丝了。一头是4分，一头6分，轻松就套出丝牙，套出的内丝光滑无毛刺，滴水不漏，出门干活都不用带热熔机了。家里备上一个很有用。第19名，平时除了有钥匙的人，别人谁也别想用水。这种设计既解决了孩子玩水的问题，还能防止别人偷用水，这样自己想怎么用就怎么开。家里准备2个很有用，而且价格还便宜。第18名，拉出去多长都能自动回收，打开这里就能加墨汁，密封性好，不会漏。以后干活就可以用这种自动卷线墨斗，弹完线以后不用手摇去收线，会自动回收，特别方便。纯机械的结构更耐用，而且价格还便宜。第17名，终于发明出来了，户外吃个烧烤就用这个不用电不用油的鼓风机，轻轻一摇，风力就吹出来了，这火就燃起来了，使用特别的方便，而且价格很便宜。家里准备一个很有用。第16名，不要再这样勾缝美缝了，太慢了，还得清理。咱来看看这一款勾缝神器，特别的好用，一天勾个500瓶没有问题。勾出来的又饱满又干净，一年勾一辆车，勾一辆房没有问题。我都不敢勾太快，勾太快了怕别人嫌我挣得多。你们有需要这个勾缝神器的，点击左下方小黄。第15名，胆子大一点，比什么都强。机会是闯出来的，哪有算出来的？敢闯坚持，肯定成功。干了1个亿咱就退休。第14名，终于发明出来了，这就是连电焊师傅都想要的高级电焊钳，咬口自带多种加持角度，可以根据焊接需要多角度加持焊条，接线也非常简单，一穿一折，再锁紧螺丝就可以适当的调整焊接手法，焊接出来的都是精品。反过来还可以敲击焊渣用，真的是太方便了。第13名，这个就是不锈钢的弹簧鸭嘴搭扣，家里的箱子、柜子、抽屉想要上锁就可以把它装上，拧上几颗螺丝就能固定，把挂扣搭在边上就能锁定，开关特别方便。如果不想让别人用，再加上一把挂锁就更安全。第12名，这把锁小偷见了都没辙，你会发现它根本就没有开锁孔，这样你不管是锁门还是锁车，再也不怕被偷了。锁体金刚打造，砸不坏也剪不断，没有一把这样的钥匙根本打不开，只要把钥匙放在上面，轻轻一拉就能打开，非常方便。第11名，这才叫水龙头，龙头造型的水龙头特别的漂亮，而且价格也非常美丽，不管是凉水还是热水都可以使用，冬天防冻，夏天防晒，用个10年8年的都坏不了。第10名，户外的水龙头不想让别人用又不好意思说，可以把阀芯拆下来，换上这种带钥匙的阀芯，怎么拆的旧的就怎么把它安上去。水龙头加了锁，这样别人想用水没有钥匙谁也打不开，想白嫖的想法也就随之而去了。第9名，流星街里还出来，八扬起上马，阿里克桑德面包房也拔出了吗？第8名，这种缝隙小又不崩边的瓷砖是怎么切出来的？只需要换上这款岩板专用平磨片，双面布满金刚砂，可切可磨，可用于岩板、瓷砖、大理石等切割、打磨、倒角。采用优质的金刚石材质，切割面光滑细腻，锋利耐用，不崩边。第7名，第6名，第5名，这是把在国外都很受欢迎的木工拉刀，碳钢刀身配有保护套，加长的握柄，拉爆省力，爆花流畅，不管是修边倒角还是平削，软木硬木都能用。第4名，第
第3名，如果没有养成随手关门的习惯，可以给家里的房门安装一款自动关门器，用螺丝固定在门框上，把臂力杆放到卡槽里定好位置，这样咱们就不用想着关门，进进出出的门就会自己闭合。不想让它自动关门，把臂力杆放下来就行。关门的力度大小可以调节，安装不分正反，左开门右开门都能安装，你看非常的方便，特别实用。第2名，当水位接触到红色的探头，水泵就会自动往外面排水，不需要手动开关，也不需要人工看守。当水位低于蓝色的探头，水泵就会自动停止抽水，用的就是这款全自动水位控制器。像这样电源线接1号和2号，水泵限制1号和4号，2号和3号串联，再接好水位控制探头。这样，当水位低于蓝色的探头，水泵就会自动开始抽水，可以往外面排水，也可以往里面抽水。当水位到达这个红色的探头，就会自动停止抽水，可以全自动控制。第1名，终于发明出来了，新型水龙头断丝取出器，把带齿的一头放入断丝内，再拧紧2个螺丝，这样它就会膨胀，与断丝紧密咬合不松动，然后再逆时针方向旋转，这样就可以非常轻松地取出断丝，家里备一个，再也不用担心水龙头断丝取不出来了。